欢迎观看老爸的时光，每周分享家庭美食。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独特口味的虎纹面包，面包上挤一层自制的蛋黄酱，然后再淋上一层巧克力。这款面包的配料20年前是特别流行的，想吃老口味面包的朋友可以试一试啦。好了，接下来我们来准备材料。首先准备300克的高筋面粉，然后再加入40克的白砂糖，糖的占比不是很多。接下来可以加入20克的奶粉，增加奶香味儿。当然，奶粉也可以不用添加。材料中再加入4克的酵母粉，把材料简单的混合一下之后，加入1个鸡蛋。这款面包选择用牛奶来和面，加入160克左右的牛奶，这个配料也是面包的基础配料。接下来把材料放在和面机上和成一个面团就好了。和成面团之后，我们要暂停一下，因为还要添加2种材料。第一种材料加入20克的黄油，第二种材料加入2克的食盐，然后接着打面，大概10分钟左右的样子，我们的面团就打好了。打到这种程度，拉开有一层薄薄的手膜。面团打好之后，首先要醒发一次。醒发的时候要在打蛋筒上盖上一层保鲜膜。第一次醒发的时间30分钟。醒发好之后把面团取出来。我们第一次醒发这个时间不是很长，所以这个面团不会有太大的变化。最大的用处就是把面团松弛一下。这里不需要揉面排气，只需要把面团分成5个小剂子就好了。分好之后揉成光滑的小面团，这样这份材料就可以做5个稍微大一点的面包。揉好之后取过来现成的豆沙馅料的制作方法之前分享过很多，喜欢的伙伴可以自己翻看一下之前的视频。当然也可以在超市买到现成的豆沙馅，特别的方便。根据自己的口味准备5个豆沙馅出来，大概乒乓球那么大。馅料分好之后取过来铺有烤盘纸的烤盘，取一个面团，用手给它延展开，包入一个馅料。这一步很简单。这款面包的基础配料里糖的分量不是很多，因为我们的蛋黄酱里面也有糖，而且馅料也是甜的，所以面包就不需要放太多的糖了。这个时候面包也都包好了，取过来一个小的盆子或者是盘子，里面倒上半盆的热水。很多朋友也留言，面包做出来比面包店里的要硬一些，因为面包店有醒发箱，我们家里一般没有。醒发的时候，我们可以把面包放入到烤箱当中，里面放一盆温水或者是热水，增加它的湿度。接下来制作这款面包的灵魂蛋黄酱。首先取一个小碗，里边加入20克的沙拉酱，然后沙拉酱里加入20克的糖粉，不是砂糖加入一点点的食用油，大概20克，玉米油、色拉油都可以。蛋黄酱怎么能少得了蛋黄呢？取来2个鸡蛋，不用蛋清，只把蛋黄取出来放进去。蛋清也不要浪费，之后还会分享一款白蛋糕，专门用蛋清去做蛋糕。然后用一个小勺子先把材料混合均匀之后，加入40克的低筋粉。加入低筋粉之后，这次搅拌时间要长一点，把蛋黄酱搅拌到大概这种的粘稠程度。搅拌均匀之后，把材料盛在一个裱花袋当中，这样我们的蛋黄酱就做好了。接下来我们只需要等待面包醒发的体积翻倍就好了。面包醒发到体积翻倍之后，取出来稍微慢一点，不要吓到它。美的这款蒸烤箱有快速升温功能，升温特别快，把温度先预热到上火180度，下火180度，然后很简单把蛋黄酱挤在上面。有很多朋友留言，为什么在烤面包的时候要把热封功能关掉？热封功能在烤肉或者是烤曲奇饼干的时候烤出来的成色会特别的好，特别的均匀。但是烤一些比较软的，类似于面包或者是发性比较大的，我们开了热封功能之后，不但会烤得偏硬，而且还会吹得变形。所以在烤这一类的时候建议把热封功能关掉。好了，接下来我们来看下一步，用牙签从下到上划上几个花纹。刚才已经把烤箱提前预热好了，面包直接放在中层。今天用到的烤箱是50升的烤箱，如果是32升的烤箱，可以减少1半的材料做2到3个。
这款面包的配料20年前就已经有了，在现在看来它的味道也是非常的棒的。好啦，到这里这款面包就分享到这里了。大家如果喜欢老爸做的美食啊，一定要帮忙关注点个赞，谢谢大家。为了方便大家去记去看视频中所需要的材料也已经备注在视频下方的备注栏。